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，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相信很多人都有关心520总统就职典礼的画面，但是你有注意到吗？总统、副总统宣誓都得对着国旗和国父遗像。第15任总统宣誓。根据台湾现行的法律规定呢，不只是正副总统，一定职等以上的公职人员、公立学校校长和公营事业首长、董监事等等，都得对国旗和国父遗像宣誓就职。那到底世界各国领导人宣誓就职的时候怎么进行的？要对什么东西宣誓吗？这一集特别篇呢，我们就用短短3分钟整理一下。全世界呢最常报道的总统就职典礼，大概就是美国了。那传统上呢，主持仪式的是最高法院的首席大法官，而美国总统当选人通常会一手放在圣经上，跟着首席大法官一句一句念完整段誓词。I, Donald John Trump, do solemnly swear. 不过大家可能会以为美国总统一定要对着圣经发誓，这就误会了。美国宪法虽然规定总统必须要宣誓，却没有写明一定要手放圣经。只是呢，开国总统乔治华盛顿用了圣经，然后后来绝大多数的总统才照做。像1901年宣誓就职的老罗斯福就没有使用圣经，而更早的2位前总统亚当斯和皮尔斯则是刻意对着法典宣誓，表达尊重宪法的精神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君主立宪制的英国，虽然已经是民主国家，不过呢，毕竟没有割舍王室，名义上国王或女王依然是国家元首，因此呢，需要宣誓的公职人员就不是发誓遵守宪法，而是对君主效忠。那有趣的是，因为英国是内阁制，不是总统制，首相虽然是实质上的最高领导人，但是呢，因为本职是国会议员之一，所以呢，并没有专属的仪式，而是跟其他议员一样，一个个轮流宣誓。I swear by Almighty God that I will be faithful and bear true allegiance to Her Majesty Queen Elizabeth, her heirs and successors, according to law. So help me God. 同样的，英国法律也没有规定一定要对着圣经发誓。非基督教的信徒呢，可以指定任何的宗教经典；无特定信仰的人也可以选择不带宗教性质的誓词。整体说起来，世界上大部分国家都有宪法，而这些国家领导人宣誓就职的时候呢，基本上也大同小异，都会强调要遵守宪法。只是呢，对君主制国家而言，可能还会多加一句效忠君主的誓词。那至于要不要对着圣经或其他宗教经典，就依国情不同而定。例如，伊朗总统就要对着古兰经宣誓。那像台湾这样对着前元首遗像宣誓的似乎不多。但话又说回来，其实各国仪式也都有特定的历史脉络。像法国总统在就职当天也会举行一连串的仪式，但就是不会宣读特定的誓词，算是国际间的少数例外。那如果硬要问为什么，也只能说，因为自古以来就没有这个规定，而法国人现在也不觉得要改。各位大风吹，我们下回见。宣誓人蔡英文，中华民国109年5月20日。总统首请放下，请总统将誓词交予监誓人。最后还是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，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：翁义顺、钟宣厚、资玲丽、九 man、应中豪、Sniper 711、张宇安、吴振宇、炒饭小子、Miles Tycoon、王俊哲、Twitch 搜寻肉干肉只批发零售、Jenny Lu、Nikki 台湾、Vin A、Tom Lin、Eddie Chen、金爪机械、Jason Lin， 谢谢你们，谢谢。